在丽江，今天就豪横一把啊！这个霸气的菜，但是又是简单的吃，是吧？随意一点啊！这个当地网友鹏鹏说的这个是牛逼菜啊！看看它到底有多牛逼，是不是啊？我说像菠菜的，你看几天没吃，它叶子变黄了，这黄的有黄的味道，是不是啊？先给它这个水泡起来吧。我这个人就是喜欢讲究青菜蔬菜啊，不管它是有机肥也好，还是什么样也好，必须泡个半个小时，是吧？另外就是还有我这个，很多网友朋友惦记了我这3颗草果，这颗老贵了，知道吧？这个干净的，待会儿就用水把它煮的，再把它敲碎，炒菜。这个也黄掉了，这都是农家有机肥菜。这一袋有多少？这一袋嘛，一点点嘛。2.5块一斤。对，1市斤，丽江都是讲市斤。对，很多地方讲市斤啊。云南就有些地方是讲那个公斤。居民是讲公斤的。对，这个呢？这个怎么卖？酸菜。酸菜是4块钱。行，我来一点。这个就看起来很有实力。3块3加3块2，6块5，一共。3块3，3块2。对。6块5。对，是的。太好喝了！刷到我抖音啊，对，这老板娘，我和视频好看吗？好看，好看，很真实，很真实。我就说那个玉水寨那边嘛，就说你经常拿着这个菜去卖，是不是？是的。那就好，那边里面就方便了。这菜做饭我自己做，都是自己做。你这菜还比较丰富。对。你是从哪里拿过来啊？从丽江市吗？是的，就是农家里面那种自己种的那里收。哦。上去收，洗澡一点。行。今天车也堵得厉害，这个人山人海啊！今天这好像是团体旅游。这是白沙古镇转弯处嘛。每天都是这么多人，白沙古镇现在很火的。今天溜达溜达，看一下有没有所谓的艳遇。那个玉龙雪山脚下，靠玉龙雪山这边风真的是太大了，比台风还大。然后我发现这边好多这种树，像九麻花一样的。这个是长出来就这样子吗？还是怎么回事？挺有个性的这个，一圈玩过来还行。我买的那种卡嘛，然后只花了3块6。啊，这种只是踩的，没有电动的啥的。这个面有好久了。放点盐巴，这个水不能搞多啊，不然稀辣加面，干辣加水，那样的话到时候一袋子面都不够。这个面呀，一定要给它搅的，它这个有这个弹性。我听他们讲的。消个毒，把这个草果好好的煮一下啊。好多调料啊。哇，咋开这么多籽啊？菜籽油，少倒一点啊，节约点。
哎，老婆都还没娶到嘞。看看这个菜有多大的魄力啊！是不是这个面有点干呢？再湿的话也不行啊。火有点灭了吗？面有点干了，菜会不会太老啊？火有点不行了，不给你演。但是火太大了也不行，知道吗？它就焦掉了。先尝一点啊，尝一下试一下行不行？好吃的话就把那个菜全部搞了。牙齿烫掉了。确实。这个面它不粘呢。草果香叶，花椒、辣椒、牛皮菜呀，小醋这是味道多了，这个。少放点吃中药，很多网友也关心说少吃点辣的，对身体不好，说的非常有道理。这个牛逼菜啊，吃着这个就是像菠菜，就是那种很厚的菠菜。你说像其他的菜也像不了，对吧？吃起来挺好吃的，软绵绵的。这是延续。看见老，但是它还是挺嫩的，不老。这个面，这虽然好很，但是不能浪费啊！搞点水泡起来，明天熬粥喝，是吧？主打的就是节约意识，
这一块，最后的面全部倒上去了。哦，太可惜了。它怎么就掉了呢？这有的网友朋友是不是剧情需要啊？掉了就烂死了。白天还下了会雨，下来还不小。明天不下雨，明天就去丽江市区啊，这个去溜达溜达，这个离岛一大片啊，回头率杠杠的。也不知道纳什海那边有没有合适露营地啊？能不能遮风挡雨？这牛皮菜可以啊，但吃起来好像有点小苦味儿。那边有没有什么好的露营地啥的？很多网友已经催了，他说在白沙这边什么没有拎菜的这些当地朋友过来啥的，该往前落一落了。催的真的是，并不是说拎菜就在这儿不走了啥的，没有这个道理，是不是啊？我知道你们是开玩笑的，但是那样说的话，是吧？让别人当地人怎么想，是不是啊？也有拎的呀，真的，只是我没有拍视频而已，对吧？所以说，我觉得这个事情要慎重的，我们谈心，聊一聊这个事，是不是啊？今天的饼粑粑也吃完了，搞水泡起来了，这个也吃完了，牛皮菜可以的，好吃。还有这草果，这个还可以用啊。像这草果的味道，挺爽的啊。这个明天就熬稀饭。还有一点这个菜，延续嘛。小白菜，农家小白菜，明天再去那老奶奶家买点菜，然后是吧？带朋友们看一下今天的这个雪山风景啊，陶醉一下。天快黑了嘛，然后今天雾气很大，然后也下了点雨嘛，所以说它这个就看不清个啥，但是这个雪呢还是看得到的啊，是吧？